凌晨从未想过自己会死在同门的背叛之下，凌晨没有丝毫祈求，只有深入骨髓的寒意。旋风老狗，3年前你引我入门，就为了今日亲手杀我。杀你，因为你胸口玉佩。玉佩是他父母遗物，从未示人。旋风如何得知？苍玄，你以为转世就能逃脱？若有来生，必报此仇！就在意识濒临湮灭时，胸口玉佩发出声音道：“无知传承风于玉佩，但只有度过9道天劫，方能完全觉醒。眼下只能先修复你的灵根。”暖意席卷全身，碎灵根重组为传说中的混沌仙根。但此刻的他只觉醒了部分记忆，脑海中仍有大量空白。如果我真的是什么仙尊转世，为何记忆残缺？那个黑袍人又是谁？天道阴谋，就不待寻。但切记，有人比你更早知道你转世之事。凌晨刚攀出断魂崖，便感觉到一道冰冷的视线从林中扫过。他收敛气息，假装重伤未愈，实则暗中观察。凌晨没有停留，循着记忆前往青山城。穷酸小子也敢来买药材，废灵根赶紧滚，别耽误生意。就是，也不看看自己什么德行。清心草、凝气花、玄铁叶各3株，再加1株百年紫昆桃草。筑基药材你也敢要？怕不是装高手？还穿什么高手？连个伙计都打不过。凌晨默默运转混沌诀，强行压下丹田的异样。你说的对，我不该来这种小地方，玩玩一块上品灵石。县长息怒，小的有眼无珠。县长稍等，我这就去取药材。凌晨借用丹炉，开始炼制凝气丹。但就在丹药即将成型时，丹炉突然剧烈震动，一股诡异的力量从药材中涌出。他眉头一皱，这株紫河天草被人动了手脚。想追踪我，没那么容易。哇，成了！凌晨收起丹药离去，刚出药铺便察觉被跟踪。凌晨，把玉佩交出来，我可以保你不死。旋风让你来的？哼，旋风，他还不够资格命令我，我是奉命来取回仙尊传承。启禀长老，凌晨那小子还活着。长老殿内，旋风得知凌晨未死，带一队人下山，活要见人，死要见尸。隐秘的山洞内，凌晨正软化刚入手的极品凝气丹，可精纯的灵力刚涌入丹田，便被霸道的混沌仙根吞噬殆尽。那道如影随形的窥探视线，却依旧在暗处不断逼近。杀了他，取出狐丹，拿到方士，能卖个天价。这只灵狐，我保了。一个炼气中期的小子，也敢学别人逞英雄，我看你是不想活了。原来你也受了伤，正好连你一起拿下。正向宗。多谢县长救命之恩，我名莫影，是灵狐族的少主。县长，您体内的气息竟与古籍记载中的混沌之力一模一样，您真的只是普通修士吗？你知道混沌之力？我灵狐族的上古古籍有载，混沌之力是上古仙尊独有的本源力量，而且当年仙尊陨落之前，
曾在我族禁闭之中留下过一件关乎三界的秘宝，只是那禁闭唯有仙尊玉佩才能开启。你身上的气息和我兄长真的很像。我是谁，与你无关。再往前一步，休怪我不客气。小心玄风，他不是表面上那么简单的宗门长老。我兄长当年就是因为暗中调查他，才会离奇死于飞沫。仙长，苏清瑶兄长的事，我听过一些秘闻，我心底隐隐有种预感，这秘闻会颠覆我对青云宗的认知。传闻的内容是什么？苏清瑶的兄长并非死于任务意外，而是发现了青云宗的惊天秘密。宗内有人修炼邪功，靠吸食弟子灵根来提升修为。我瞬间明白了一切，难怪玄风对我这个废灵根赶尽杀绝。原来他的目的是吸食灵根，可他这只是一介长老，怎敢在青云宗内做这等的恶事？他的背后定然还有更庞大的势力撑腰。混沌仙根的霸道远超我的预料，寻常天材地宝根本填不满他的需求。仙长，我们被发现了。我施展幻术查实，察觉到暗中有人在传讯，我们的行踪被人泄露了。灵狐族部落不能去，会连累你的族人。我们立刻离开黑风林，主动引开追兵。宗门的废物居然还没死，还敢勾结妖族！今日我便替宗门清理门户，夺了你的玉佩。放肆！触及中期的灵狐也不过如此。上，拿下他！生擒他！夺玉佩！这是什么？混沌之力，爆！回去告诉玄风，3日之内，我必闯青云宗，清算所有恩怨。未央，我们走。等等，他们能精准堵在这里，分明是有人在暗中给我们引路。这是青云宗布防图，能帮你避开宗门陷阱。玄风修炼邪功，你一定要万分小心。你为何要帮我？我们本是敌对阵营，你不该冒这盘宗门的风险助我。我兄长死前曾托人带话给我，若遇到一个气息特殊的人，一定要倾尽所能相助。什么样的特殊气息？混沌之力。我兄长说，混沌之力是上古仙尊的本源力量，也是唯一能对抗天道阴谋的力量。废物，连一个重伤之人都抓不住。无妨，他伤势越重，体内混沌之力觉醒时，献祭的价值就越高。我们继续让苏清瑶接近他，利用他打探消息。不过经过今日之事，苏清瑶的忠诚恐怕已经开始动摇了。他未必会一直听命于我们。动摇又如何？既然他不肯死心塌地，那就断了他所有退路，让他别无选择，只能乖乖成为我们的棋子。仙长，若此刻强行突破，极易走火入魔，后果不堪设想。那就走火入魔。3日之后，我必闯青云宗。以现在的状态前去，只有死路一条。走了。来者何人？停下！
有人改过这张图，笔迹看着像苏清瑶，但几处细节对不上。不是他改的，是有人刻意模仿他的笔迹，设下这个死局。这阵法绝对不是玄风的手笔。凌晨，若你拿到此物，说明我已经不在了。青云宗内鬼不止一人，玄风只是棋子，真正的主谋是谁？凌晨，有人来了。凌晨，玄风在长老殿设下了埋伏，还囚禁了苏清瑶。他说要用他引你入套。凌晨，这明显是个陷阱。苏清瑶被囚禁可能是真，但他们就是要引我们进去布下死局。我知道，但我欠的账、受的辱，还有苏清瑶兄长的仇，必须当面清算。凌晨，你果然自投罗网，把玉佩交出来，我可饶你不死，还能让你做青云宗核心弟子，享尽荣华。放了他，我让你死得痛快些。他修炼了邪功，靠吸食弟子灵根提升修为，我兄长就是被他害死的。哈哈哈哈！你以为我不知道你灵根不稳的弱点？我的邪功专克混沌之力。你忘了一件事。什么？我体内沉睡的不只是混沌之力，那些统御修仙界的战斗经验，淬炼到极致的肉身技巧，如潮水般涌回。丹田失控又如何？他根本不需要灵力。原来如此。不可能！你明明没有灵力了，怎么可能还这么强？恩怨似乎即将了结。等等，我可以告诉您真相，我真的只是棋子，真正的主使是……苍玄仙尊的转世果然不凡，你认识我吗？是我吗？我是天气，你的故人。天气，我不记得修仙界有这号人物。因为你忘了太多事，当年你执掌整个修仙界，我便一直守在你身边。我是你的首席弟子，可你根本不知道，我为了让你陨落，筹备了整整万年。苍玄，你以为天道暗算你是偶然？是我泄露了你的混沌仙根弱点，是我亲手为你布下了轮回绝杀阵。为什么？因为你偏心，因为你从不肯传授我混沌之力。你说我资质不配，说我永远触碰不到仙尊之境。我苦修万年，凭什么永远活在你的阴影下？找死！我目眦欲裂，不顾丹田崩溃的风险，强行催动体内沉睡的混沌灵力。
明明灵力尽失，居然还能伤我？因为我体内沉睡的远不止灵力。有意思，你比我想象中更有价值。别急，我们很快会再见面。等你完全觉醒仙尊记忆之时，我会亲手夺走你的混沌传承，那才是我谋划万年的东西。那枚符文，我在兄长的上古典籍里见过，那是天道叛徒的标志。古籍记载，当年背叛仙尊、联手天道设局的，从来都不是天气一人，而是一批潜藏在修仙界与天道中的叛徒。仙尊之死，是一场蓄谋已久的围杀。天气说我被天道暗算，可又是他泄露我的弱点。这场跨越轮回的阴谋，到底是谁在主宰？天道、天气，还有那群叛徒，究竟藏着怎样的目的？还有2道天劫，度过之后，你会想起一切。前世的记忆、仙尊的传承、背叛的真相、天气的阴谋，所有的线索都指向那3份传承。我知道这场轮回复仇、找回记忆、清算叛徒的路，才刚刚走到关键一步。可此刻的青云宗早已乱作一团，玄风已死，天气离去，整个宗门人心惶惶。我将玄风吸食弟子灵根，修炼邪功，残害同门的所有罪行公之于众。宗主得知真相后，震怒不已。凌晨，我能帮你的实在有限，但有一件事我必须告诉你，天气从来都不是孤身一人，他身后跟着一批天道叛徒，势力遍布修仙界各大宗门，根深蒂固。我心头猛地一沉，所有疑惑瞬间豁然开朗。多谢宗主告知，我已做好打算，接下来前往灵狐族拿到第1份传承。凌晨，我族禁地里藏着仙尊当年留下的宝物，或许能帮你找回更多前世记忆，解开传承之谜。这些符文是自动识别仙尊令牌的，只要玉佩靠近，理应直接开启。是被人动过手脚，刻意改过了。我深吸一口气，运转体内残存的混沌灵力，开始强行破解符文。每破解一道，丹田深处传来一阵撕裂般的剧痛，冷汗顺着额角不断滑落，浸透衣衫。等我终于打开禁地入口时，整个人几乎脱力，脸色苍白无比。踏入禁地，一股古老而沉寂的气息扑面而来。禁地中央的石台上，静静摆放着一个古朴木盒。有人来过。他们到底拿走了什么？传承不完整，他们拿走了核心部分。忘忧谷，若不就有天道阴谋的真相。不好，禁地被黑暗势力察觉了，他们找上门来了。凌晨，我来取回你刚刚吸收的那部分传承了。你以为灵狐族禁地我会不知道在哪儿吗？凌晨，识相的就乖乖交出仙尊传承，否则今日我让你们3人全都灰飞烟灭，魂飞魄散。仙长，我来拖住他们，你带苏千瑶先走。胡闹！要走，我们一起走，我绝不会丢下你们任何一个人。哼，走！你们以为踏进我布下的包围圈还能走得了吗？苍玄仙尊的转世就只有这点本事吗？真是让我失望。千万不要催动这股力量，你现在的根基根本承受不住，强行催动只会彻底毁掉你的丹田仙根。仙长，对不起，我只能帮你到这里了。莫莹，你要做什么？快停下！你疯了！凌晨，我只是不想再当你的累赘了。
着你走下去了。别说话，我一定救你。天启，墨影的命，你的债，我一定会亲手讨回。此仇不共戴天。我守在墨影身边，已经整整3天。他为护我燃命化形，生命本源几乎燃烧殆尽，无论用什么方法，都无法挽回他濒濒临溃散的生命根基。就在我近乎绝望之际，殿外突然传来一阵剧烈的灵力波动。还有一个办法可以救墨影，当年苍玄仙尊留下的传承里，只是他依着补教秘术从禁忌夺走的那部分传承里。也就是说，想要救墨影，就必须从天启手中夺回被他抢走的传承碎片。凌晨，古籍上有记载，仙尊当年的旧部全都隐居在一个叫忘忧谷的地方，那里藏着仙尊完整的传承副本，说不定能找到修复生命本源的其他方法。我心中一动，手上的仙尊令牌也随之轻轻震颤起来，一股微弱却清晰的牵引力直直指向远方某个方位。一股死寂的寒意始终笼罩在四周，让我心头莫名发紧。不对劲，这片山林太安静了，没有妖兽嘶吼，没有灵草散出的灵气，甚至连风声都消失了，像一片没有生机的死地。凌晨，小心！忘忧谷不是普通的地方，传说进去的人都会忘记自己是谁，它能直接吞噬人的记忆，只有意志足够坚定的人才能活着走出来。谁派你们来的？是天启大人，天启大人也在找忘忧谷，要抢先拿到传承，抹杀你的转世。看来一场生死恶战已经在所难免。我是仙尊救神之一，忘忧谷有诈，天启比你想象中更加危险。若你执意进入谷中，必须在3日内度过第2道天劫。还有，不是所有人都值得信任。我们一路疾驰，终于抵达了忘忧谷。眼前只有一座被浓得化不开的白雾彻底笼罩的石碑，碑身古朴沧桑。突然瞬间，眼前的景象骤然天翻地覆，我看见万年前的仙宫轰然崩塌，无数仙人在战火中惨死，黑袍人冰冷的笑声在耳边反复回荡。那是我陨落前最后的画面，也是我心底最深的梦魇。侧头看向苏清瑶，她脸色惨白如纸，浑身止不住的颤抖，双眼空洞的望着前方，嘴里喃喃着：“小心。”兄长，记住，进去之后不要相信眼睛看到的任何东西。忘忧谷吞噬记忆的事，从来不是让你彻底忘记，而是用虚假的记忆一点点替换掉你真实的过往。一旦信了，就再也走不出来了。我明白，我不会被幻境迷惑的。我深吸一口气，率先迈步踏入了那片吞噬一切的白雾之中。脚刚落地，一股诡异的寒意便顺着脊椎直冲脑海，仿佛有无数双无形的手正在疯狂撕扯我的记忆。我低头看向自己的手，指尖竟开始变得模糊，仿佛随时都会随记忆一起消散在这片白雾里。越往谷内深处走，记忆消散的速度就会越快。我们必须加快速度，在彻底被吞噬记忆之前，找到仙尊旧部，拿到能救墨影的方法。年轻人，你来得太早了。你是谁？我是仙尊旧部之一，世人都称我为忘忧老人。我在这里等了你万年，可你现在的状态，但隐患未除，灵魂带伤，根本渡不过第2道天劫。我别无选择，我的朋友快死了，天启也带着追兵在路上，我没有时间等。我知道，所以我必须告诉你一个真相：忘忧谷的传承从来不是用来救人的，
它从诞生的那一刻起就是用来杀人的。当年仙尊留下的这份传承本就是一个陷阱，而天气他从来都不是什么外人，他和我一样，都是当年仙尊旧部中的一员。忘忧老人的话像一道惊雷，在我脑海中轰然炸响。天气是仙尊旧部，不只是旧部，他是你前世苍玄仙尊最信任的大弟子，也是导致仙尊陨落的真正元凶。我知道他是仙尊的大弟子，但我从没想过，他竟然也是当年的旧部之一。这就是最讽刺的地方。当年仙尊陨落之前，将毕生传承一分为三，分别交给3位最信任的旧部保管。天气正是这3人中的一个。那他岂不是？没错，他手里握着1/3的仙尊传承。最近他四处追杀凌晨，不只是为了报当年的私仇，更是为了找到另外2份传承，凑齐完整的仙尊传承，彻底吞噬仙尊的转世之力，取而代之。原来天气从始至终的目标，从来都不只是杀了我，而是炼化我，夺走我刻在神魂里的一切。一股刺骨的寒意从脚底直钻头顶，我浑身的血液仿佛都在这一刻凝固了。那你呢？你也是旧部之一，你的那一份传承在哪里？天气在我身上种下了追踪诅咒，我半步都不能离开忘忧谷。一旦踏出谷口，他立刻就能锁定我的位置，杀了我，夺走传承。所以这些年，我只能困在这座谷里，日复一日的等着你的到来。那第3份传承呢？在最后一位旧部的手里，但我不确定，事到如今，他是否还值得信任。我心头猛地一凛，玉佩里那句警告瞬间在脑海中炸开：不是所有人都值得信任。他是谁？青云宗宗主叶青。青云宗宗主，可是他明明一直在帮我们，是他告诉我们天气背后有天道叛徒，是他默许我们潜入青云宗救人，甚至还给我们提供了天气的行踪。他帮你们只是为了让你们顺着线索来到忘忧谷。天气的势力早已渗透了修仙界各大宗门，青云宗宗主叶青恐怕早就被天气控制了，甚至他从一开始就和天气站在一起。从青云宗他主动示好，到一步步引导我们找到灵狐族古籍，再到顺理成章地指向忘忧谷，所有的线索环环相扣。原来从始至终，我们都在被人牵着鼻子走。那莫影的伤到底能不能救？我们以为的每一步破局，都不过是对方早就设计好的路线。忘忧谷里的仙尊传承确实有修复生命本源的秘术，能救他，但代价是你必须渡过第2道天劫，才能彻底解锁取出这份传承。而以你现在丹田带伤、灵魂不稳的状态，去渡这第2道天劫，死亡率是90%。还有别的办法吗？有，放弃他，带着你现在恢复的记忆，立刻逃出忘忧谷。天齐一时半会儿闯不进谷内，你能保住性命，只是你永远都无法完全觉醒仙尊传承，也永远报不了前世的仇。莫影，他为了护我，连命都可以不要。又抬眼看向身旁满眼迷茫与担忧的苏清瑶，他为了兄长的真相，一路陪我出生入死，从未退缩。我选渡劫。做出渡劫的决定后，我便再无半分迟疑。祭坛的正中央，一颗通体璀璨的金色珠子静静悬浮在空中，那就是仙尊留下的其中一份传承核心。但要取出它，解锁里面的秘术救你的朋友，你必须先渡过第2道天劫心魔劫。天劫从来都不只考验修为，更考验你的本心与意志。第1天劫为转生劫，能正常重生就已完成。第2天劫心魔劫会撕开你所有的伪装，放大你内心最深处的恐惧、愧疚与遗憾。一旦你的意志有半分动摇，就会永远困在幻境里，神魂彻底沉沦，再也醒不过来。我已经决定。等等，如果你回不来呢？90%的死亡率，你真的要赌上自己的性命吗？如果我回不来，就立刻离开忘忧谷，忘忧老人会护着你周全。可是，没有可是，莫影是为了我才变成这样，救他是我的责任。这场天劫我必须渡，这是我的选择。
当我站定在祭坛中央的那一刻，我的眼前一黑，意识便坠入了无边的光影之中。再次睁眼时，我愣住了，眼前不是昏暗的忘忧谷，也不是冰冷的祭台，而是我再熟悉不过的地方。万年前，这是苍玄仙宫。你回来了，师傅。师傅，您终于回来了，我在这里等了您很久了。天气，可无论我怎么探查，眼前的仙宫，眼前的天气，都真实的没有半分破绽。师傅，您为何要怀疑我？我苦修万年，不求别的，只求您一句肯定。可您却说我心性不足，资质不够，不配修习混沌之力。混沌之力不是谁都可以驾驭，更不是你背叛的理由。背叛？我没有背叛，我只是在证明自己。师傅，您看看，我学会了，我自己学会了混沌之力。我从来都不是不配，我只是需要一个机会，而您从来都不肯给我这个机会。当年我确实因为他心性偏执，拒绝了传授他混沌本源，所以这一切都是我的错。不是这个世界配不上你，也配不上我。师傅，加入我们吧，我们一起重建修仙界，一个没有资质限制、没有灵根歧视的世界。你这个幻境做的确实不错，可惜有一个致命的破绽，真正的天气被怨恨吞噬了万年，绝不会再叫我一声师傅。轰！一股庞大到难以想象的力量瞬间席卷了我的四肢百骸，我的经脉被混沌之力疯狂拓宽重塑，修为一路狂飙。筑基初期，筑基中期，筑基后期，直至金丹初期。无数尘封的记忆碎片如同潮水般涌入我的脑海，那些我以为早已遗忘的过去再次清晰地浮现在眼前。凌晨，我留下的传承中藏着一个秘密。天气以为他杀了我，但他不知道，我早已在传承中埋下了后手。当你获得3分传承，可以逆转轮回，让一切回到原点。我心中骤然一震，因为这一碎片的尽头，我清晰地看到了这招禁术的代价——献祭灵魂。凌晨，话音未落，整个忘忧谷突然剧烈震颤起来，天气癫狂又阴冷的笑声穿透重重白雾，从谷口方向滚滚而来。他来了，凌晨，你们快走，后山有密道，可以逃出忘忧谷。可已经晚了。凌晨，你果然度过了第2道天劫，真是天助我也，省得我再费力气去挖去抢。现在忘忧乖乖把传承交出来吧。想要传承，那就拿你的命来换。拿命？你一个刚突破金丹初期的毛头小子，连元婴境的门槛都没摸到，也敢跟我叫板？要不是当年你临死前把天道压制，导致整个天地最高修为被压到元婴巅峰，我们几个早就达到地仙境界了，真是好手。
天气，你不要再执迷不悟了。老头，你还有脸说我？当年仙尊陨落，你也有份。你以为他不知道吗？你说什么？你不知道吗？当年背叛苍玄仙尊的，从来都不止我一个。忘忧老人、青云宗宗主叶青，全都是参与者。所以从始至终，你们都在骗我。对不起，凌晨。当年我惧怕天道威压，不敢反抗。天启以我全宗上下3万口人性命相赌，我别无选择。是我对不起仙尊，对不起你。凌晨感受着突如其来的传承之力，周身白色和金色混合的灵力变得稳定和磅礴。去，老夫打不过你，但是以全部神魂为代价，封印你们7日。你疯了！我欠仙尊一条命，今日我便连本带利的还了。快走！走！凌晨，你逃不掉，7日之内必定了结了你。我则靠在冰冷的石壁上，开始炼化忘忧老人打入我体内的那份传承。无数更加清晰的仙尊记忆涌入我的脑海。凌晨，你现在知道了真相，当年背叛我的不只是天启，还有整个修仙界的高层。天道惧怕混沌之力，惧怕我能打破天道规则，天启他们则被天道利用。你要做的，先得到3分完整传承，然后度过剩下7次天劫，才能恢复到前世的法力，甚至超越我。还有一件事，青云宗宗主不是真正的内鬼，真正的内鬼是……记忆戛然而止，如同被什么东西硬生生掐断。我猛然睁开眼，一股刺骨的寒意从脚底直钻头顶。不是所有人都值得信任。真正的内鬼到底是谁？苏清瑶兄长的死，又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让我心中生出了难以言说的羞的复杂与疑虑。看着他痛苦到额头渗出冷汗的模样，不对劲。就算是时隔多年记忆模糊，也绝不会一回忆就出现如此剧烈的生理排斥，除非他的记忆被人动了手脚。别硬想了，放松，别抵抗，我帮你看看。我小心翼翼地避开他脆弱的神魂，一点点往记忆深处探查。这是天道叛徒的封印符文。什么意思？我的记忆被人封印了？没错，你的记忆被人刻意动过手脚。有人不想让你想起某件事，更不想让你说出某个秘密。是谁？是谁会对我做这种事？我没有回答。符文上的气息和天气分毫不差，可我想不通，除非他在无意间看到了、听到了一些不该知道的事，一些足以威胁到天气，甚至能让他万劫不复的秘密。而苏明真正的死因，他临死前发现的真相，就藏在他这段被封锁的记忆里。我们必须去青云宗。可是天气的封印只有7日，我们现在去青云宗，岂不是自投罗网？倒计时第1日，我带着苏清瑶先返回了灵狐族，族中禁地的灵气最是浓郁。我盘膝坐在末影的石榻边，运转传承中解锁的本源修复秘术，将精纯的混沌灵力缓缓注入他的体内，金色的光芒包裹着他苍白的身躯。
那些几乎溃散的生命本源，在秘术的滋养下，一点点重新凝聚。整整12个时辰后，墨影终于彻底苏醒，耳间的紫容重新泛起光泽。虽然依旧虚弱，却已脱离了生命危险。灵狐族上下两寨的心终于放下。族长守在殿外，对着我深深躬身行礼。倒计时第2日，天刚蒙蒙亮，我苏清瑶和伤势稍愈的墨影便动身前往青云宗。青云山依旧巍峨耸立，可往日萦绕山间的修炼灵气、弟子的谈笑声，全都消失得无影无踪。踏入宗门山门的那一刻，我心头猛地一沉，整个青云宗死寂得像一座坟墓。风吹过演武场的旗帜，发出哗啦的声响，显得格外刺耳。灵狐族的情报网明明说，青云宗至少有上千名弟子，怎么一个都看不到？我停下脚步，闭上双眼，运转混沌灵力，向四面八方扩散探查。灵力如同无形的波纹，扫过每一座殿宇，每一条回廊，最终全部汇聚向宗门后山的一个地窖里。我们循着灵力编动的方向，在后山一处隐蔽的灌木丛后，找到了一个被杂草掩盖的地窖入口。我伸手推开沉重的石门，一股潮湿腐朽的气息夹杂着土味扑面而来。镜头跟着我们的脚步缓缓下辖，地窖深处的景象，让我们三人同时倒吸一口冷气。数十名青云宗弟子被粗重的玄铁火链锁在石柱上，个个面黄肌瘦，气息奄奄。他们的丹田处都爬着一道诡异的黑色纹路，如同活物般缓缓蠕动。每一次蠕动，都有一缕淡白色的灵力从他们体内被抽出，顺着纹路汇入地下深处。这是灵阵，玄风当年对我兄长做的就是这个，可这个比玄风的阵法歹毒100倍。不只是歹毒100倍，这根本就是以整个宗门弟子的修为为养料，在喂养某个东西。宗主，你还是回来了。你一直都知道我的身份。我一直都知道。万年前，仙尊陨落前夕，亲自将第3份传承交到我手中，嘱托我一定要守好它，等待他的转世归来。可我没想到，天启早就料到了这一步，他在我身上种下了追踪诅咒，整整万年，我被他日夜监视，一举一动都逃不过他的眼睛。我稍有异动，他就会血洗整个青云宗。第2日夜，青云宗后山密室，石门紧闭。解封符文需同时满足3个条件：第一，苍玄仙尊独有的混沌之力破解外层禁制；第二，与封印同源的黑暗灵力中和其侵蚀性；第三，解封者本人的生死感悟，重新经历10年前的全部。若中途意志崩溃，不仅解封失败，神魂也会重创。我愿意。里面的波动开始了。我以旁观者的视角，跟着苏清瑶的意识，走进了那段他不愿回忆的过往。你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我受伤时会有3息的绝对虚弱期，这个秘密你居然敢窥探！你们在残害宗门弟子，修炼邪功，一定要上报宗主，揭发你们的罪行。哼，上报？你觉得宗主会信你一个外门弟子，还是信我这个宗门长老？而且，你以为你真的是意外发现这个秘密的吗？什么？是我故意让你看到的。放开我！因为你的妹妹苏清瑶，她有天生的诅咒载体体质，是承载我黑暗诅咒的最佳人选。等仙尊转世出现，我会让他接近她，然后在最关键的时候让他亲手杀死仙尊。你这个混蛋，不准碰我妹妹！
记住这个秘密，带着他去死吧！睡吧，等你长大，就是我最完美的妻子。兄长，兄长他……我握紧拳头，心底的愤怒几乎要冲破胸膛。天气起这个厮，竟然从10年前就开始布局。但同时，我也心头一凛，天气的3息虚弱期，这是他唯一的致命弱点。青瑶，你还好吗？我没事，兄长的仇，我一定要亲手报。天气想让我做他的棋子，那我就做棋子，但不是他的棋子，是你的。我看着他眼中的决绝，我知道，这场与天气的最终决战已经没有了任何退路，而苏清瑶将会是我们赢下的唯一关键。这个噬灵阵以地脉为引，共有3处核心节点，呈三角之势分布在地下。每一处核心都有一名天气麾下的元婴初期修士镇守。一旦我们动手破解，阵法变动会立刻传到天气那里，他会提前知道我们的行动。但这也是我们唯一的机会，只有破了这个阵法，救出所有弟子，我们才能获得青云宗的全部支持，才有资本和天气决战。我来对付这3个守护者。你一个人？你的伤势还没完全恢复，同时3个元婴初期，太危险了。无妨，3日后就要和天气决战，我需要这场战斗来突破境界。只有踏入元婴期，我们才有一线胜算。凌晨，你还敢回来？赵峰长老，你为何会成为天气的走狗？走狗？旋风死了，天气找上了我。他说如果我不听话，就废掉我全家上下10几口人的灵根，让他们生不如死。我别无选择。如果我解开噬灵阵，帮你摆脱天气的控制，你愿意帮我吗？啊！你觉醒了仙尊传承？没有完全觉醒，但是我目前的混沌灵力应该可以破阵。2年前在外门你帮过我，这次我来破阵。我可以帮你，只要能摆脱天气，我这条命就是你的。在赵峰长老的帮助下，想象中的激战并没有发生。这些人都是被天气所赐之人，自然不会心甘情愿为天气卖命。诸位弟子，今日之劫皆因天气所为。他布下噬灵阵，欲夺我青云根基，残害我等。追随掌门，追随仙尊，与天气决一死战！与天气决一死战！凌晨，这是我的这份仙尊传承，现在你有2份传承。多谢宗主。陆明，你怎么在这里？你不是带着弟子去守山门了吗？抱歉，青阳，我等这个机会已经等了3年。我一直扮演着正直善良的核心弟子，就是为了等待仙尊转世的出现。叶宗主，你以为你藏得很好啊？你和凌晨的每一次接触，我都一字不差地汇报给天气大帝。叶宗主，你交出传承的那一刻，我就知道时机到了。我已经传讯给天气大人了，他已经提前突破了忘忧老人的封印，现在正在赶来的路上，最多还有2个时辰，他就会抵达青云宗。现在你们准备好迎接死亡了吗？2个时辰足够了，就算只有2个时辰，我也要让天气有来无回。陆明，为什么？为什么？
哼，凭什么我苦修那么多年，得不到宗门重视，还是个筑基后期的废物？而天启大人给了我成为元婴的机会，天启大人给了我机会，只要帮他拿到传承，我就能成为天道叛徒，拥有改变命运的力量。所以你就背叛宗门，背叛所有信任你的人。背叛？仙尊被最信任的弟子背叛，苏明被自己效忠的宗门背叛。这个世界本来就充满背叛，我只是比你们更诚实而已。叶宗主，你带青瑶和墨影先走，我来拖住他们。不行，我不走，要走一起走。这是命令。第二份传承已经到手，你现在是最重要的人。你知道天启的弱点，如果你死了，我们所有人都没有胜算。听他的，我们走。哈哈哈哈哈哈！你们以为我会让你们走吗？天启大人给我的不只是命令，还有杀了你们的手段。献祭你们，仙尊转世的血肉足以让他突破元婴巅峰的压制，而我就能获得他赐予的天道之力。阵法中黑色的天道之力向我涌来，压制并吸收着我的混沌之力。突然，苏清瑶挡到我面前。现在只有我的诅咒之体里的黑暗之力才能破阵了。青瑶，青瑶，该死！天启大人不会放过你的！天启大人会为我报仇的。一个时辰足够了。呵呵，忘忧老人那点破封印，与我不过儿戏。凌晨，我给你一个时辰，1个时辰后，我亲手取走你体内完整传承，吞噬你仙尊转世之魂，让混沌之力从这世上彻底消失。只有融合了3份完整传承的转世之身，才值得我吞噬。主动交出传承，希望你别后悔。不行，天启要害你，3份传承融合至少需3日，你此刻强行催动，必会爆体而亡。我没得选。凌晨，传承融合不在压制，而在理解。混沌之力是世界本源规则，你要成为它的一部分。修为一路狂飙，金丹初期、中期、后期、巅峰、元婴初期。
怎么，发现那个所谓的弱点是陷阱了？我故意留给苏明的诱饵，没想到你们真的信了10年。青瑶，不要过来，快回去！凌晨，别过来，我知道怎么触发那个陷阱了。我是他10年前就选定的诅咒载体，现在是我报仇的时候了。苏青瑶，你敢！要是敢自爆，我会让整个青云宗给你陪葬！你没有机会。你们居然敢！该结束了。不可能！当年仙尊之所以不告诉你们如何修炼混沌之力，是因为混沌之力是天道惧怕的力量，而修炼混沌之力需要的是你们口中的5行废灵根。仙尊灵也不是诅咒的灵力，而是能够改天道规则的灵力。天道以为仙尊在天尊巅峰最后冲关更高境界时是要吞噬天道取而代之，而仙尊对于这个位面的天道之力并不感兴趣。但是天道不信，甚至更早之前就警告过仙尊，如果把混沌之力的方法泄露，将抹除所有知道的人。天气已死，凌晨却没有丝毫胜利的喜悦。他疯狂运转白金色的混沌之力，试图挽留那正在消散的生命。没用的，生命本源已燃烧殆尽，混沌之力无法逆转生死。传承中有轮回逆转之法，我可以。不，轮回逆转的代价是献祭灵魂。凌晨，我不要你也死，答应我，活下去，改变这个世界。我是天道意志，你是仙尊转世，你想做什么？做什么？天气是我的使者，他失败了，所以我来收拾残局。你杀不了我，我有混沌之力。混沌之力，就以你现在的状况，我虽然杀不了你，但是可以让你再无翻盘的机会。现在的你伤不了我。混蛋！你的传承我要收回了，而你再也没有转世的机会。凌晨！凌晨，最后一招轮回逆转，但这需要献祭你的灵魂，以自身神魂为柴，点燃逆转时空的火种，你愿意吗？我愿意。天道意志，你可以夺走混沌之力，可以夺走我的生命，可以毁掉我的肉身，但你夺不走希望。新故事即将开始。